这个岗位离了谁都能赚，3只腿的蛤蟆不好找，2只脚的电工多的是。今年效益还行，我拿了3万2。主任才厉害，听说6万。老宋，你发多少？购买2卷电线。老宋，年终奖领了吧？领了。厂里今年也不容易，大家都体谅体谅。对了，你合同下个月到期，续签没问题吧？马主任，我不续了。你说什么？不续了？老宋，你跟我闹脾气呢？上的信封400块，我在鼎新干了12年，安全第一，今年是全厂电路最稳的一年。结果我才办公室拿得多，那是人家有业绩；电工是花钱部门，厂里养着你们本就成本。电路停一天不是成本，厂里离了谁都照样赚。那就看你们怎么赚吧。老宋，你来真的？你42了，现在外面工作多难找，你不知道。你一个中专学历的电工，出去能干什么？这就不麻烦马主任操心了。你别后悔！我待了12年，待出来400块。哼，什么破烂还当宝贝似的？行，你走，我倒要看看没了你，厂里的灯是不是都不亮了。老宋去哪儿啊？不干了。可惜了，你那年终奖我听说了，太不像话。老宋，3号柜怎么回事？你是不是走之前动过手脚？马主任，说话要有证据。你现在回来，3号柜停了，明天一早有急单。我按什么身份回去？我已经交接完了，不关我事儿。那按加班算，给你200。12年400年终奖励1天，让我回去修，全厂最核心的总电量，我给玩呗。老宋，你别把自己想得太重要，厂里离了谁都赚。那你让他赚。老宋，别把事儿做绝。林婉正在厨房下面，听见我回来，他探头看了一眼，又看见我手里的工具箱，他脸色一下变了。真辞了。他关了火。你没跟我商量。当时没忍住。你42了，不是24。这句话比马德海骂我还扎人，因为他说的是实话。他把面端出来，1人1碗没肉，2个煎蛋。他把其中一个夹给我，我没动筷子。林婉从抽屉里拿出账本，我一看见那本子头就疼。房贷每个月3200，儿子下学期补课费6000，我妈要钱这个月还没给，家里存款36000，你下个月工资没了。想什么办法？出去找活。林婉看了我很久，最后只说了一句：“行，明天再说。”老宋，你心里是不是早就想走了？我看着天花板，想过。什么时候？前年夏天，1号变压器过载抢修，我守了3天3夜没合眼。马主任第2天对我说：“工作就是责任。”那时候就想走。那为什么没走？林婉沉默了一会儿。那现在不怕啦？害怕，但比以前少了一点。凌晨1点，电话响了，陌生号码。我看着天花板。你跟邹总说，老宋现在睡觉，明天起来价钱是另一个数。我把手机关机。第2天一早，未接电话20多个。我先回顾大山。昨晚3号柜怎么样？没修好，赵主任叫了郭师傅，郭师傅看了2个小时，说要换模块，邹总没批，一块模块5万多，现在都在车间等你呢。我笑了，赵主任脸都绿了，在车间骂了1晚上人，挂了电话。你那个老厂找你。价钱呢？昨晚出500，500也好意思开口？要去也行，不能像以前那样明码标价，先签单修好付钱。你什么时候学的这些？我大姐家的男人开5金店，跟我念叨过。你以为我天天就只会算米和油？我刚要说话，手机响了，是陌生号码，是一个女人，声音脆生生的。宋师傅吗？我是明达数据战场的刘春梅，我们一台进口变速器停了，你自己的电工我现在过去。我看了一眼，他正在听。
林婉眼睛一下亮了，那你赶紧去，顶新先晾着。我背上工具箱走到门口。老宋，今天要是修好了，晚上家里加菜。我笑了，走出门。我赶到明达苏建厂的时候，车间里已经有焦味了。宋师傅，设备在哪儿？跟我来。车间里一台大型注塑机停在中间，旁边围了5、6个人，一个穿灰工服的中年男人正蹲在控制柜前。郭师傅，这是我又请来的宋师傅。刘春麻，你这就没意思了。我刚说了，变频器坏了换板子就行，是1.5万太贵，进口设备就这个价。宋师傅在哪个大厂干过？他看了我一眼，又笑了。那不就是那个老厂？听说设备都快成废铁了。我没接话。设备什么时候停的？先上7点报警，后来送料不动，刚才柜子里有味儿，谁动过？郭师傅脸色一变。我看过，我劝你别浪费时间，变频器换了就好。我打开控制柜，里面线有点乱，有2个端子被拔过，旁边还放着一把螺丝刀。我没说话。验电挂牌，这是电工的规矩，一步都不能少。然后用手摸了摸几个接头的温度，再拿万用表测。刘春梅站在旁边，我查了20分钟，找到一个老化的接线档子，外面看没事，里面的铜片已经发黑氧化，一动就松。最近这台机子是不是偶尔自己停？对，上周停过2次，我们电工重启后又好了。不是变频器？不是，你说不是就不是。这里续接，电流一大就打火，系统就报警。刚才有焦味儿，也是这里烧的。一个端子能让整台机停？能。你要是不信，可以继续换变电器。宋师傅，你修。行，你们修，到时候别说我没提醒。走到门口还丢下一句便宜没好货，我没理他，先把烧黑的端次换掉，又把被他拨乱的线重新接好，扎成整齐的线束。半小时后通电，故障警报还在，我按步骤复位，送料试动，第一次没反应，刘春梅的手都攥紧了。我继续查，发现旁边一个光电感应块偏了，应该是刚才拆的时候碰歪了。我调回位置再试，我按下启动，机器转了，声音正常，送料正常，屏幕故障警报消失。好了，真好了。先别急着开满负荷，空跑10分钟，再慢速试料。10分钟后设备正常，15分钟后第一批料顺利出来。宋师傅多少钱？检查500，维修3000，换的小件算我送你。维修3000？对。刘春梅没还价，直接转账，到账3500。我看着那条短信，愣了2秒。我半夜抢修变压器，修到凌晨2点。第二天最多听见一句：“老宋辛苦了，今天3个多小时，3500。”宋师傅，你这手艺比郭师傅靠谱。以后我们厂电路，你能不能定期来看看？1个月2000，每月来2次巡检，小问题顺手处理，大故障另算。可以，但要写清楚，巡检范围、维修怎么算，配件怎么算。行，做生意就该这样。我收拾工具准备走，手机响了，老顾。恒通那台还没好，那个外面师傅说坏了，结果拆了半天，装回去后连屏都不亮了，8成是烧了。不然现在到处说是你走之前没交接，还说你故意留问题。我站在明达厂门口，刚到账的3500还在手机里，他爱说什么说什么，电路不会替他说谎。刘春梅从后面走出来。宋师傅有急事儿，老东家的设备还没修好。他笑了笑。那他们现在该知道你值多少钱了。手机又震了一下，马德海发来的。老宋，你现在回来，价钱可以谈。我看了3秒没回，因为我第一次觉得这手机不是催命的，是来谈生意的。我把3500转账记录给林婉看时，他盯着手机看了半天。真给了现结？就修了3个多小时？我把今天的事说了一遍。刘春梅的变频器，郭师傅的1房5报价，那个烧黑的小端子，还有每月2000的维保。不知道，但有人愿意付钱，那你想自己干？想试试。这话说出来，我自己都觉得有点虚。42岁，上有老，下有小，房贷还没还完，现在说自己干，不是年轻人创业，是中年人赌日子。林婉没马上反对，他回屋拿出一个存折，这里还有2万，平时省的，本来想留着给儿子高中用。我愣住，把存折推回去，他又推回来。老公，我支持你，但咱先说好，最多3个月，3个月要是没起色，你就老老实实找厂上班。行。第二天，我去了滨海区边上的一排门面房。那地方不热闹，旁边是卖劳保用品的，再往前是修电动车的。房东是个胖大姐，一间20来平的小屋，墙皮有点掉，门口能停车，月租1500，押一付3。你到底足不足？你到底足不足？我站在屋里看了10分钟。干什么？电器维修。他皱眉。别弄得太脏啊，别留下电线头。不会。签合同的时候，我手有点抖，不是怕房租，是知道这一步出去就真的回不了头了。当晚，我去二手市场买工具，林婉看着账单，脸色有点紧。这些都是必须的。他叹了口气。我没说不买，
就是觉得钱花得太快。第3天，企业文化强，我去做牌子，叫什么名？我想了半天，镇明电器维修部。他笑了，够实在。牌子做好挂上去的时候，我站在门口看了很久。白本蓝色，土是土了点，但上面有我的名字。鼎新的工牌上也有我的名字，但那是他们发的。这个牌子是我自己花钱挂上去的。开张第1天没人，第2天还是没人。我坐在小门面里擦了一上午工具，每一把钳子、每一支电笔都擦得锃亮。下午林婉来了一趟，带了饭，土豆丝鸡腿，儿子让我给你加的。我低头吃饭，没抬头。第3天上午，刘春梅打来电话。宋师傅，我给你介绍个活，宏发包装厂一条生产线老跳闸，老板姓孙，我把你电话给他了。半小时后，孙老板电话来了，声音挺重。我是个体维修部，孙老板，我先上门看，看不好不收钱，修再谈价格。我刚收拾好工具箱，手机响了，马德海。老宋，厂里那台3号柜情况有点复杂，你回来一趟吧，价钱好说。怎么个好说？你先回来看看，都是老同事，别这么不讲情面。马主任，我现在要去客户那儿。老宋，你别太过分。我不是鼎新员工了，你们那儿关我屁事儿。邹总知道你开维修部了，他说想见你。老宋，你想清楚，这次是老板亲自开口。太阳照在白底蓝字上，有点晃眼。我在鼎新菇蟹厂干了12年，邹国强跟我说过的话加起来不超过10句。以前电路修好了，他不认识我；现在全厂黑了，他想见我，可我没马上拒绝。做电工就是做生意，生意可以谈，人情不能再自送。我下午有客户，鼎新机械厂要修电路，可以排时间。你还排急着交货，你急不急是你们的事儿。再见2拆10百，部长处理另算，先签维修单。你抢钱啊！你在厂里1个月才6000。所以我不在厂里了。马主任，你可以不找我，外面有的是人会修。电话挂了，我拎着工具箱去了红枫包装厂。孙老板眼睛一直上下打量我。你这就1个人？现在1个人，我先看。年产线问题不大，一个线位开作松了，再加上主线路有一处接触不好，我花了1个半小时处理完，又把所有松动的端子都紧了一遍，还真不是大毛病，但拖久了会变大毛病，说不定哪天就烧电机。检查加维修1500，你可以对比一下，停机半天损失多少？他没说话，过了一会儿转了钱。以后能不能定期来看看？可以，但我不包所有问题，维保是预防，不是包治百病。你说话倒实在。我离开宏发时，手机里有7个未接电话，3个赵德海，2个老顾，2个陌生号码。我先回老顾。3号柜彻底乱了，那个外卖老板师傅把拆下来用电池装回去，现在系统赵主任跟老板说我走之前没交到说你可能故意留了路。我可以不回鼎新，也可以不接他们活，但把脏水往我身上泼。我又看了陌生号码，回拨过去，那头声音低沉。我是邹国强，鼎新老板。这是他第一次主动给我打电话。邹总，记录是我私人写的，厂里从来没要求我做，我做了6年，没发年干的时候，也没人说那东西值钱。以前可能有些地方没做好。宋振明挂断电话，沉默片刻，眼神复杂。他抬头望了望远处的工厂烟囱，深吸一口气。手机屏幕还亮着，显示马德海的3个未接。宋振明犹豫几秒，还是关掉了屏幕。他启动车子，引擎声响起，方向盘被握紧。可以按外标维修，检查费500，维修3000起。因为你们请人乱拆导致的问题另算，现场签单。老宋，我不管他。邹总不能管他。老宋，你以前毕竟是厂里的人，现在我是外面维修部，就这个价。你可以不找我，但3号轨继续停，明天的货应该交不了。电话挂断，马德海的微信又来了。老宋，你别太得意，老板只是暂时用你。马主任，店也是暂时听你的。第2天上午9点，我提着工具箱回了鼎新，不是回来上班，是回来。老宋回来了，老宋回来了，不是回来接活。3号柜停了快1礼拜了，姓马的换了3波人，越修越坏。以前我穿工服进来，没人都看一眼。今年我提着工具箱进来，车间里不少人都停下来看。3号柜旁边围了一圈人。邹国强也在，看见我，他先开口：“老宋来了，架子挺大，老板请你都得提前约。”我没接话，把工具箱放在地上，从包里拿出一张打印好的维修单，递给邹国强。邹总，先签单。老宋，你什么意思？我现在就是外面维修部。没单不干活。邹国强看着那张单子，修好当天结清，额外处理另算，检查费500，故障处理3000起，因前期错误维修造成的额外处理另算，修好当天结清。老宋，都是老熟人。邹总，要是给不起钱就算了。车间里有人低头笑了一声，马德海脸色更难看。邹国强看了他一眼，拿笔签了字。先看设备。我走到3号柜前，屏幕黑着，控制柜门开着，里面线被翻得乱七八糟，
地上还有2个没装回去的螺丝。谁拆的？外面师傅检查过，人呢？早上走了，修不好就走了。我先检查模块，烧了一处引脚，不是原故障烧的，是拆装的时候没断电，短了一下。这里是新烧的，昨天没坏。你怎么知道？我从包里拿出手机，翻出老顾昨晚发给我的照片，照片里，你不是说老宋没交接？那也可能是他以前就没处理干净。我没理他，继续查。主段路器接触不良，一个电流互感器接线松了，还有3个端子氧化严重。我换了临时保护件，把接头重新压紧，再把被拔乱的线一根根接回去，扎成线束，然后换上备用的 PLC 模块，重新写了程序。2个小时后，屏幕亮了。清故障手动送料，煮粥试转。3号柜开始慢慢给生产线送电。20分钟后，第一件料出来，尺寸合格，几个工人直接鼓掌。老宋，还是你熟？不是我熟，是这台柜子12年没人认真管。老宋，你少在老板面前上眼了。3号柜过去3年一共跳了27次闸，过载跳闸11次，接地失矿8次，接触不良6次，误发动2次。你张口就来。我从包里拿出那本厚厚的电器维修记录，日期、时间、故障现象、处理方式，每页都有。日期、时间、故障现象、处理方式，每一页都有。这是我私人记录，我怕电路真出事儿，所以一直记。马德海，这些你知道吗？我知道一部分，因为有几次他还让我别写进正式报表，说老板看了会觉得设备……别胡说！我翻到一页，上面有马德海签过的字，写着先凑合，订单紧。他当场闭嘴。邹国强把本子合上，没骂人，但脸色已经很难看。车间里没人敢说话。马德海后退了一步，想躲到人群里。我没继续说，有些事点到就够。店不会替你说谎，签名也会。邹总，原来的模块那块烧伤，只是临时处理，最好1周内更换。费用多少？前期错误拆装导致模块临时处理加400，一共4300。付款。10分钟后，我手机响了，到账2000，少了2300。马主任说老员工照顾一下，厂里先按2000结。马主任说老员工照顾一下，厂里先按2000结。我没说话，把工具箱重新扣上，转身就走。老宋，你去哪儿？我停下。邹总，电路我修好了，钱你们不按单给，那以后顶您的活我不接了。财务按单付。10分钟后补到账2300，加上之前2000，一共4300。不是钱多，是这口气终于顺了。邹总，款收到了。老宋，以后有事还得麻烦你。可以，按规矩来。现在真不一样了，以前我听你安排，现在你找我干活。这话一出，车间里几个工人都低下头，想笑又不敢笑。老宋，你别太飘。我没有跟他吵，吵赢了没钱，规矩立住才有用。老宋，去办公室坐坐。进了办公室，邹国强给我倒了杯茶，这是12年来第一次。以前我进他办公室都是站着汇报呢，跳闸了。年终奖的事儿，我以前不了解。邹总，不了解也是管理问题。你说的对，马德海确实有问题，厂里电路这块以前也没重视。今天他让我做，我没接话，这话现在说已经晚了。你回来吧，工资我给你调12000一个月。你回来吧，工资我给你调12000一个月，12000一个月。以前我一个月6000多，要是半年前听见我可能会激动，可现在我只问了一句：年终奖呢？按管理纲走，不会亏待你。我笑了，邹总这句话我听过。他脸有点挂不住。我站起来，我不回来了。以后鼎金机械厂电路有问题，可以找建平电器维修部，按外界合作。老宋，你这是还在生气？不是生气，是想明白了。我回来还是你们厂的人，今天你重视我，明天换个人又觉得电工是成本。我现在自己干，活好不好客户说了算，钱值多少市场说了算。我提起张吕香准备走，走到门口他又叫了一声：“老宋！”我回头，邹总，没关系，以前看不清的人不止你一个。离开鼎新的时候，门卫老李冲我竖了个大拇指。老宋今天真痛快。没啥痛快的，就是把该结的钱结了。回到维修部，刘春梅来了电话。宋师傅，听说你今天回鼎新了。消息这么快？开发区就这么大，你前脚修好3号柜，后脚大家都知道了。我们那个维保合同今天签吧。半小时后，刘春花开车来了。每月2次实检，基础维费2000，费用越界。我看了一遍，配件另算。我看了一遍，补了一条，配件另算。刘春梅笑着说：“宋师傅，我看人不一定准，但我看设备准。你修过的电路声音不一样。”刘春梅，你这话比夸我帅还稀罕。你这年纪，帅就别想了。我第一次在维修部里笑出了声。刘春梅当场转了第1个月维保费2000，这不是抢修费，这是固定收入，意义不一样。第2天，孙老板也打来电话，宏发包装厂想先试1个月维保，费用1500，我答应了。维修部开张不到1周，2个维保客户不多，但能活。
我正准备去买个文件柜，门口来了个人，40多岁，穿着印着郭氏电器的工服，正是昨天明达那个郭师傅。建华电器维修部，挺土啊。有事儿？没事儿，就是来看看。最近开发区都说你厉害，修个转档收3500，修恒通收4300。宋师傅，你这钱挣得很。明码报价，修好收钱。我提醒你一句，开发区的老板都爱省钱，你这个价吃不久。那郭师傅什么价？你收3000，我收1500，你收2000维保，我收400，客户又不傻。低价可以，修坏了怎么办？你咒我？不是咒，是提醒。郭师傅把烟头丢在地上踩灭。宋师傅，咱走了。当天晚上，开发区几个老板的群里有人转发了一条消息。郭氏电器春节优惠电路抢修半价，维保维修个400起，这是不是冲你来的？这种人干维修也不踏实，市场风气就是这样被搞坏的。他能挖你客户，短期而已，这门靠的是手艺。可我没想到，真把我一个快谈好的客户抢走。宋师傅，不好意思啊，郭师傅那边报价更合适。多少？每月400。400比鼎新给的年终奖还熟悉。行，钱老板自己决定。不是说你不好，主要现在生意难做，能省一点是一点。理解。挂了电话，李婉正好在旁边。被抢了。要不咱也降点儿。人家400，你2000，老板肯定选便宜的。400维保连认真检查的时间都不够，要么糊弄，要么后面加钱，要么出事儿。道理是这个道理，可客户不一定懂。不懂就让电效。做电器维修最怕的不是客户嫌贵，是客户只认便宜。他不出一次大事，永远不知道预防之前。可我也不能闲着，明达和宏发2家维保加上03抢修，够吃饭。但想把维修部撑起来，这天上午，一个小跟你学应聘，叫许强，工资要求多少？3000就行，包不包吃都行。为什么来我这儿？我听明达厂的人说你修电路不糊弄，我想学真东西。这话听着顺耳，但我没马上信。年轻人嘴上说想学，真让他蹲1天查线，很多人就跑了。拆开再装回去。他脱了外套就干，动作有点快，螺丝拆得乱，线头没标记。你这样拆装不回去。我记得住。维修最怕这几个字，等你忘了，店就替你记。试用1个月，工资3000，犯错可以，犯完不认。我一定好好干，巡检。先别叫师傅，干满1个月再说。许强很积极，还没等我说话，他已经伸手去拔一个线，一把拍开他的手。看见松就拔，断线了吗？拍照了吗？标记了吗？知道去哪儿吗？看见松就拨，断电了吗？拍照了吗？标记了吗？知道他去哪儿吗？这么小的问题，至于这么麻烦吗？你今天嫌麻烦，明天客户就嫌你命长。刚回到维修部，老顾来了。鼎新现在乱，马德海被老板骂了，电器记录被查，以前很多事压着没报，现在全翻出来了，跟我有关系。有马德海现在到处说你开维修部就是挖鼎新墙角。我挖什么了？电路自己坏的。郭师傅最近抢了不少单，钱老板那家纸箱厂也找他了吧？我点头。我手机响了，陌生号码。宋师傅吗？我是钱红，纸箱厂那个，你能不能马上来？设备冒烟了。郭叔的人刚走，宋叔现在整条线都行，你先来救一下。跟上，今天让你看看便宜的维修到底贵在哪儿。我赶到钱红厂里的时候，控制柜还在冒烟。宋师傅，你可算来了。我没理他，先断电、验电、挂牌，然后才看柜子。规矩就是命，每次动手前，先把退路铺好。别碰，先看。问题藏在看不见的地方。谁动的？郭师傅那边派了个小伙子来，他说小问题，弄了1个多小时，刚启动就冒烟。人呢？说回去拿件儿，然后电话打不通了。哼，这不是坑人吗？少说话，多看。宋师傅，还能修吗？要拆开看，但先说清楚，这不是普通维修，这是抢修。检查费500，抢修费5000起，烧坏的件另算。5000？你可以继续找郭师傅。不找了，不找了。宋师傅，你修。先签。记住今天，别人乱修过的电路比原故障麻烦3倍，问题不止一个，一个主接收器烧了，一组保险熔了，还有个接头被接错，导致一通电就短路。签完单，我开始查，先把乱线拍照，再标记，再拆。许强这次老实多了，每动一个地方都先问我。我没理他，先断电，我把能临时替换的键换上。晚上7点，设备第一次上电，屏幕亮了，我没有马上启动，先空载测试，再单部室，再慢速跑线。半小时后，设备终于正常运转。救命了！别开太快，今晚先低速跑，明天我再来复查。结账的时候，他倒是痛快，抢修费5000，检查费500，临时配件400，一共6300，当成转账。师傅，刚才那活儿真值6300吗？你觉得不值？就是感觉钱老板有点肉疼。他请郭师傅省了1000多，结果停机半天，烧件赶不上货，今天总损失至少2万。你说我贵还是他便宜？许强不说话了，筷子停在面里。干维修，别想着靠便宜留客户，你越便宜，客户越不把你当回事儿，出了事儿还第一个怪你。师傅，我记住了。出了事儿还第一个怪你。师傅，我记住了。刚吃完面，手机响了，
钱红发来的微信附带一张截图，滨海区老板群里，郭师傅正在肆意发言，谎称钱红厂里的设备原本只是轻微老化，自己早已判断出问题，是宋振明到场后胡乱拆装，才将设备彻底烧坏。他胡说啊！急什么？设备现场有照片，维修单有记录，钱老板也在，所以干活前要拍照、签单、留记录，不是为了好看，是为了防这种人。话刚说完，钱红的电话立刻打进来。宋师傅，郭师傅这回丢人了，滨海区老板群都在说。正常修，我带许强去宏发做保养，特意叮嘱等我确认后再拆，先断电。可不到5分钟，车间就传来了设备停机的喊声。我看它松了，想处理一下。由于这一波系统保护锁死，导致宏发下午的外贸货延误。今天不收保养费，另赔2000误工费。人是我带的，规矩得有。回程路上，许强红着眼提出从工资里扣钱，我没应，而是让他坐下写复盘，把进场后的每一步错在哪都写清楚，写不明白别下班。兄弟那2000块，当年在鼎新是否也有人这样教？有人教过，店不给第二次机会，带徒弟也是。第二天一早，孙老板给我发来消息，昨天的事过去了，无保继续。我把手机给许强看，师傅，我以后一定好好干。老宋，鼎新出事了，邹总找了外面顾问查设备管理，马德海被问住了，他们现在要你那本电器维修记录。要我的记录干什么？因为厂里正式账基本是假的。我带着电器维修记录本再次去了鼎新机业厂，这次不是修电路，是对账。会议室里坐了5、6个人，邹国强在，马德海在，桌上摆着堆临时补齐的台账，内容空洞。这是私人记录，防丢。宋师傅，你这1年的故障记录比厂里报表多3倍。每次故障都有现场，马主任也签过字。我翻到3号柜停机记录，留着马德海当初的签名。马德海脸僵住了。那是订单紧，你在报复我？我要报复，那天就不修了。电路不是突然变差的，是该换的不换，该停的不停，一直拖坏的。鼎新机械厂电路能撑到现在，不是管理好，是有人一直在补窟窿。会议室陷入死寂，我没感到痛快，只觉得荒唐。这些话我以前说过无数次，现在才觉得严重。只觉得荒唐。这些话我以前说过无数次，没人听，现在才觉得严重。老宋，你回来吧，电器主管，工资12000，奖金按管理岗。可我现在听完心里没什么变动。邹总，谢谢，但我不回去。你还在为年终奖生气？不是，我是不想再回到一个电路坏了才想起我的地方。说的好听，不就是现在外面挣了点钱？对，我现在靠本事挣钱，不是靠你打分。马德海被噎住，那你想怎么合作？鼎新机械厂可以跟建平电器维修部签年度维保，我每月巡检，故障抢救优先，费用按合同来。但我不是鼎新员工，我考虑一下。我拿起记日本准备走。老宋，你别以为离了你，鼎新就真不行。马主任，你这句话3号柜已经替你回答过了。老宋，你真不回来？不回。其实我也想走了。其实我也想走了，你的维修部还缺人吗？我那公2行，一个许强一挤就要喷压力，人情是人情。我这儿现在不稳定，工资不一定比鼎新高，鼎新倒是稳定。稳定受气，我干现在一个人又修又买件又收账，迟早累趴下。这话说到点上了。我最近确实累，腰疼得厉害，那是长期弯腰接线落下的腰椎间盘突出。别引着词，等我这边活稳一点。行。我回到维修部时，许强正在擦工具。师傅，鼎新找你回去。工资多少？12000。那你回吗？不回。为啥？回去还是给人打工。今天老板说重视你，明天换个人又说电工是成本，可12000不少了。是不少，但我不想再让别人决定我值多少钱。晚上回家，他也问了同样的话。真12000，奖金呢？说按管理岗。他沉默了。我知道他在算账。12000。社保稳定，不用担心客户跑了。12000社保稳定，不用担心客户跑了，不用半夜接电话。老宋，我不是泼冷水，这个条件真的不差。我知道。那你为什么不回？如果是1年前，我肯定回应回，现在不想了。我已经出来，外面有人愿意为我的手艺付钱回去。你是不是还记着那400块？是提醒我，别再把自己的价钱交给别人定。老宋，我以前总觉得稳定最重要，现在我也想明白了。稳定不是别人给的，是自己撑出来的。行，你决定了，我不拦，但你得答应我一件事儿，别把身体拼坏。腰部突然传来一阵尖锐的痛感。你看，还说没事儿。老毛病。明天去医院。
第二天早上，我终究还是没抽空去医院检查身体。刘春梅的电话率先打了进来，明达厂的主电机出现了异常异响。我带着许强赶往厂去排查故障，问题并不严重，只是一处轴承缺油导致的异常声响。宋师傅，你腰不舒服？小毛病。你们干电工的最怕觉得自己扛得住，机器还能换件。小毛病。你们干电工的最怕觉得自己扛得住，机器还能换件，人坏了不好修。刘春梅今天说话挺像医生。我是怕你倒了，以后没人修我电路。下午又去了宏发，晚上回维修部时已经9点半。我坐在椅子上，腰疼得不想动。师傅，要不以后小活我去？小活你能处理？能。从明天开始，你先独立做巡检，我跟着看，但记住，不会就停，别逞强。明白。我刚说完，手机响。老宋，恒通卫宝合作的事儿，我考虑了，可以接，不过有个条件。什么条件？你维修部以后不能接恒通机械厂的重装的设备，我们出1年20。1年20，但这条件等于把我重新绑回恒通。手机又震了一下，刘春梅。合同我看完再说。挂了邹国强，我接刘春梅。宋师傅，主铺运会跳闸了，明早有大货，你现在能不能来？我站起来，腰又疼了一下。许强赶紧扶我，我看着许强，他也看着我。我把功率箱推给他。小许，你去。对，这次你上。许强提着工具箱出门时手都在抖，但我没拦他，我不可能一辈子挡在他前面。临晚来送饭，看着他的背影问我：舍得？不舍得也得舍，我扛不住所有活。10几分钟后，电话响了，刘春梅的声音透着怀疑：宋师傅他行吗？不行，我让他停，不会拿你设备练胆。我远程指挥，断电拍照，读故障代码。许强报了一串代码，我断定是小故障。查进线电压，先别拆柜子。师傅，相电压偏低，总进线端子有灰吗？擦了是，不行换配件。一番折腾，电话里传来机器启动的轰鸣。10分钟后，许强声音发亮，没有报警。半小时后，许强满头大汗的跑回来。师傅，我修好了。记录呢？他递上纸、照片、原因、处理建议，一应俱全。还行，没把小故障修成大故障。第二天，刘春梅转来3000抢修费，我告诉许强，这单算你的，月底发提成。他眼睛瞬间红了。别哭，电工不兴这个。中午，老顾提着纸袋推门进来，我辞了，再不辞我怕又忍下去。老顾，我这现在只能开5000，社保按最低交，够了，你在鼎新心里舒坦。哥，以后你管配件，我不光管配件，还管你别乱拆线。我笑了，建平电器维修部从1个人变成了3个人，门面虽小，但总算有了点团队的样子。下午，邹国强把合同发来了，1年20万，每月巡检抢修优先，费用季度结。最后一条写得很刺眼，乙方不得承接鼎新同行企业同类业务。这不就是卖身契？师傅，20万不少啊。邹总，合同可以谈，但这一条不行。我可以合作，但不卖身。优先抢修可以，不接别人不行。你接我们竞争厂的设备，万一技术泄露怎么办？我也不催，这单很大，但不能把自己绑死。那你说怎么改？半个小时后，邹国强打来电话，明天上午来厂里谈，带合同。第二天，我带着顾大山去了鼎新，让他学流程。会议室里，邹国强在，吴顾问也在，马德海没来。最后一通删了。我修的是电路，不是偷你定费。真想泄露，12年前就泄露了。话不能这么说，商业上要有边界，可以有边界。不泄露生产数据，不带走图纸，不转交内部资料，这些我都能签，但不能限制我接活。我出来开维修部，不是给鼎申打工。老宋，你现在口气大了。改成对甲方设备资产及生产信息保密，不得恶意损害甲方利益。这条可以。老宋，你现在真变了。以前我也这样，只是以前说了不算。宋师傅这话实在。合同签了1年18万，不是20万，因为删了独家条款。我接受，这钱干净不捆人。以后鼎新电路就麻烦你了，按合同来。马德海那边我已经处理了，以前厂里确实亏待你。邹总，过去的事儿就过去，以后按合同办。咱这算接了个大单，算18万，我以前1年工资也就那么多。签了，牛！
牛！别傻乎。但我心里也松了一回气。明达、宏发、钱红再加鼎新年度维保，维修部终于站住了。晚上林婉来了，他拿着账本算了很久。今年的账虽然没过完，但大概能看出来。他算完把本子推给我，我看了一眼愣住了。不是很多，但比我在鼎新一整年攒下来的多。你这一年没白干。师傅，年底咱有奖金吗？想什么呢？他立刻缩回去。年轻人嘛，有盼头是好事儿。我合上账本，但我心里已经有了决定。当年鼎新机械厂给我400，今年我不能让跟着我的人也只拿400。今年我给他们发年终奖。年底最后一天，鼎新机械厂又打来电话，不是电路坏了，是邹国强让财务确认明年维保续钱。现在有合同，谁都按合同办，这才叫做生意。以前在厂里那叫求人。挂了电话，这一年过得很快，快到我有时候还觉得自己昨天才从鼎新机械厂出来。可一翻账本，又觉得像过了好几年。门口牌子还是那块土牌子，白底蓝字，边角已经有点脏。屋里多了一个货架，一张旧办公桌，一台2手电脑，一辆2手面包车，还有3个人：我、顾大山、许强。林婉有时候也会过来帮着对账，他嘴上说不是员工，但账比谁都算得清。这一年我们签了4家固定维保：明达、宏发、钱红、鼎新机械厂。门口牌子还是那块土牌子，白底蓝字，边角已经有点脏。屋里多了一个货架，一张旧办公桌，一台2手电脑，一辆2手面包车。追账啊！你负责修电路，我负责让他们给钱。许强进步也快，刚来时拔线都不打着，现在去小厂巡检，已经能独立写报告。有一次他回来跟我说：“师傅，我今天没动手，客户说有个地方松了，让我顺手持一下。我看了一眼，没断电，没拍照，我就没动。这就对了。那我是不是出师了？早着呢，你师傅当年被人骂了12年才出来，你才挨几个月骂。那我争取少挨几年。年底这几天维修部不算忙，我让顾大山把账全部算清。顾大山坐下来，翻开账本，开始认真核对每一笔账目。林婉晚上过来，坐在办公桌前算了2个小时，最后把本子推到我面前。今年剩下的钱够你在鼎新机械厂干2年攒的。我看着那个数字没说话。该还家里的钱先还。还有什么？你不是说跟着你干，不能光听你画饼？你倒是记得清。我替他们记着。老板娘什么意思？谁是老板娘？许强马上改口嫂子。嫂子。老顾笑得不行。我从抽屉里拿出2个红包，其实早就准备好了，一个写着许强，一个写着顾大山。许强看见红包，整个人都坐直了。师傅真有啊！我把红包递给他，他接过去没敢拆。拆开看看。他小心翼翼撕开红包，红包里面是5000块钱。许强愣住了。师傅，这么多钱？不多，你今年赔过钱也挣过钱，这是你该拿的。我爸在厂里干了10几年，前年年终奖才2000。那是他老板的事儿，你跟着我干，我不能让你寒心。顾大山也拆开了红包，里面是8000块钱。他看着红包，半天没说话。老顾，你别嫌少。不是少，是我在鼎新干那么多年，第一次觉得自己不是凑数的。屋里安静了一下，许强眼圈又红了。我立刻指着他：维修部不兴这个。许强赶紧仰头：没哭，是风大。屋里哪来的风？我们都笑了。林婉把另一个小红包放到我面前，给我的，给老板的。我打开红包，里面不是钱，是那张400块年终奖的旧信封。什么时候拿的？你上次放工具箱里，我收拾的时候看见了，我没扔，觉得你以后用得上。1年前我拿这个新秀风走自己12年，被人踩在地上，现在再看，反而经不起了。不是他们变好了，我手铐套他们定价了。这玩意儿该裱起来挂墙上，提醒咱们以后别学鼎新机械厂，别挂太丑。那你还留着？我把信封放回抽屉。留着有用。什么用？以后你们谁觉得客户给的钱差不多就行，我就拿出来给你们看看。这倒是该留。晚上我们没去大饭店，就在维修部门口摆了张折叠桌。林婉买了熟食，顾大山带了2瓶酒，许强买了1箱饮料。我不怎么喝酒，但今天喝了一杯。老宋这一年不容易，都不容易。师傅，明年咱是不是要换大门面了？先把手上的客户维护好，别刚会走就想着跑。我看着门口那块牌子，建平电器维修部确实小了点。
明年换个大点的地方。那我是不是能有自己工位了？先把你那堆乱工具收好再说。说到一半，我手机响了，是陌生号码。宋师傅吗？我是滨海区南边制成厂的，听刘春梅老板介绍的。宋师傅吗？我是滨海区南边制成厂的，听刘春梅老板介绍的。我们厂里2台背连溃老出问题，年前试过2家维修都不太行。刘春梅让我们直接找你。我看了刘春梅3个字，忍不住笑了一下。可以，年后约时间，价钱方面年后看了设备再说。我挂了电话，许强立刻问：新客户？应该是。看来明年真得换大门面。林婉看着我，这一次他眼里没有担心，只有踏实。那天晚上关门的时候，我最后一个离开，我把工具箱放好。马德海说厂里离了谁都转，但我不再围着他转，后悔没早走2年。